因为呢雨太大了，用毛巾这样子把那个脸这样，化妆师都吓疯了。大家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！我没有想象它会这么大，对，我在想说，今天的雨就是可能像昨天一样，那个雨就是毛毛雨这样。但你知道吗？越唱雨越大，然后其实我现在这个妆呢，是刚刚撑过了一场大雨之后，还不错啦，就是没有化掉。好，我今天真的有冷到，而且那个雨真的下很多很大，但是我其实很感动，因为现场蛮多人的。我要换衣服了，我现在到家之后要马上换衣服。我中间的时候我有讲，就是今天特别选那个希亚跟魏如萱，对，你呀你呀，非常非常好听。我其实很久以前就很喜欢这个歌，但是真的很难唱，尽力了。下雨，希望大家在新的一年都可以很平安，心里面想的都可以做到，然后家人都健健康康的。如果你没有看到呢，我在台上有拿那个毛巾啊，我已经都忘了我脸上有妆，因为呢雨太大了，我直接用毛巾这样子把那个脸这样，化妆师都吓疯了，想说是不是睫毛会飞掉啊，还是什么的，有点忘记脸上有妆这件事情。对，好了。OK， 就这样子，拜拜，拜。